小妖怪，逍遥又自在，杀人不眨眼，藏好了吗？让哪吒离开此屋半步，就是想把我关到死为止。可能这就是渣儿的命，我自己没自己扛，不连累别人。姐，谢谢你们。别挣扎了，你生来就是魔丸，这是命中注定。命运不公，就和他斗到底。